那我们现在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已经把运动学大概的交代了，那接下来就是这个老师只是带你们入门，进来进到门里之后的话，要不要跨进去就看你们自己了，所以你们要加油一点点。那接着呢，我们就要来看这个动力学的部分了。那在整个动力学上面的话呢，你们大二的理论，应该是力学的部分的话，是整个在讲动力学的所有的东西。那在动力学里面，其实大一普通物理里面是完全以牛顿运动三大运动定律为主。到大二的时候，你就要去解比较复杂的问题，甚至于把 Lagrange 跟 Hamiltonian 把它引进来。那 Lagrange 跟 Hamiltonian 引进来的时候，它就会牵扯到未来的量子物理的部分会衔接起来。那我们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就是动力学它最主要是要探讨的是什么东西。那首先我们就要知道，就是说物体运动的理由，你已经知道它在运动 OK， 那它是什么原因让它运动？换句话说，你要去找出物体运动的理由出来。那在数学上面，是我们都讲数学是物理的工具，微积分是物理的工具，很多东西是因为物理的需要而发展出来的数学。那在整个的物理上面的话，其实中国字是很奇妙字的，你说物理两个字，那就是万事万物的道理 OK，我们学物理就是万事万物的道理。那现在你只是针对什么物是运动这件事情，你去找它的道理而已 OK。 所以几凡为什么地球是以椭圆形的轨道在运动，行星是以椭圆形的轨道在运动，那原子为什么会把它束缚起来变成是一个分子 OK。 那这个简谐运动为什么会来回震荡，就或者是说一个弹簧为什么会来回震荡，这些东西都是属于 dynamic 你要研究的范围里面的一个部分。那我想在这样子的一个条件底下，或者在这样子的一个背景底下的时候，我们首先会去看一下，就是说那到底这个本身运动本身是不是一个我们可以去改变它的。那以前你就会发现说，我们平常我们在做这个相关的，把一颗球丢过去的时候，那它就会什么慢慢的停下来，对不对？当时你不会感觉到它说这颗球会一直走下去，因为你也不知道地板有摩擦力。所以在牛顿之前，在伽利略之前的时候，他们会感觉就是说，你要让物体运动，你就是要施力给它，你没有所谓的你不施力可以让物体一直运动下去的道理 OK。 但是我们现在以你们同学要让物体运动要施力这句话，你认为它对的请举手，你认为它错的请举手。举高一点，拜托不要枪毙型，我要知道一下有多少人。1 2 3 4 5 6 7 8 9 10 11 12 13 14 15 16
16位同学说你要让他运动必须私立式，那其他同学呢？又说还没想到，啊？我觉得可对可错。什么叫可对可错？因为你私立的话，他的确是会动，但如果从惯性的话，你不私立，他自己本身就动。对，那就是不是绝对正确啊？所以我刚刚讲，要让物体运动，一定要私立，就是不。对 ，OK， 好，其他呢？同学说可对可错，有条件式的。那条件式，你的条件是什么？如果是题目讲的时候太有信心，那就不用，就是那种题目就没有那个力推他，他就一开始一推就。嗯，好。所以每一位同学可能脑袋里面有你们自己的想法，不管你是严谨的，不管你是怎样子的，在过去伽利略之前确实是这样子的认为，就是说你要让物体运动必须要施力。但是这一个结论在伽利略就把它挑战了，他说你要让物体运动并不是要一定要施力，应该要把这样子的议题改变成是什么，你要改变物体的运动状态的时候 OK， 要改变物体的运动状态你要施力 OK， 那要改变物体的运动状态，假设这个物体的运动状态本身已经它在动了，那它就应该会一直的动下去，而且是直线的运动下去。如果它本身就是静止的，那它就一直静止在那个地方。所以牛顿呢，他其实你们都知道牛顿是一个很伟大的人，那他说他是站在巨人的肩膀，他看得比较远一点而已，集众人之，他就把很多的东西你把它经验法则把它集起来。物理其实没有什么大了不起，它其实就是什么，它是实验的结果把它集结而已。那实验不正确的时候就代表这个东西是需要考验的。所以在牛顿的话呢，他就讲了，就是说如果一个物体那它没有受力，OK， 那在没有受力的情况之下的时候，那这个物体的话原先是静止的情况，那它就永远保持静止。如果这个物体是在运动的时候，那它在运动呢，是一个等速运动，那它就永远保持这个速度一直运动下去。
好，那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一段话里面，牛顿的这一段话里面，其实后来我们就把它称为牛顿的第一运动定律。然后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段话，却是看起来不起眼，但是其实却是跟爱因斯坦相对论里面那他的假设是有非常大的一个关系的。那我们可以看到，如果我们的坐标系统，我们要观察一个物体的运动，都要有一个坐标系统，这个坐标系统就是我们所谓的参考坐标系统，来观察这个物体的运动的时候，假设你的坐标系统是符合这个条件的，也就是说在这个坐标系统里面，它静止的物体永远静止，那移动的物体它一直以等速度直线运动，一直运动下去，符合这个条件的坐标系统，我们叫做惯性坐标系统。OK， 那接着我们就要来看看什么东西是惯性。那在这个坐标系统符合它的惯性坐标系统的情况，对，符合牛顿第一运动定律，那什么东西是惯性，我们必须要做一个比较严谨的定义。那反过来，我们刚刚讲这个坐标系统是符合牛顿第一运动定律的坐标系统的话，我说在地球上面，严谨的讲，地球上面的观察者是不是在这个坐标系统底下？是不是？不是啊，不是。为什么不是？地球本身每天都在转动了，所以你看到这个地球上面是静止的，其实它是什么？它已经是在转动了，而且这个转动是什么？不是 constant velocity， OK， 它是什么？它是随着时间已经是在做圆周运动的东西了。那严格的讲，我们地球不是一个惯性坐标系统。OK， 那你们都看过这个雨伞，雨伞你下雨天的时候把雨伞里面的水滴把它什么甩掉，那就把伞转一下，对不对？那水滴就甩掉了，对不对？那第一件事情，请问一下，雨伞的水滴怎么运动？当雨伞我们从顶端看上去了，雨伞的水好呈切线运动，切线运动，你是说这雨伞的水滴，如果假设这个水滴是在这里，切线运动，
好掉了，对不对？因为你雨伞在转，还有没有其他种想法？还有没有其他种讲法？在这里的蚂蚁看到了水，如果有一只蚂蚁在这里，他看到了雨伞的水滴是怎么走？啊？怎样？大声一点。往前走，所谓的往前走是什么？镜像。对，他看到他的时候是什么？这个水滴就是离他而去了。从这里面，这位同学讲了一个完全两件事情啊，他刚刚讲切线运动啊，一个是离他而去啊，这两个差别在哪里？坐标系统不同，就是观察者的位置是不同的。一个他是在惯性坐标系统里面去观察，一个是在什么转动坐标系统里面去观察。所以你在选择坐标系统的时候，所谓的惯性坐标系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如果你选错了坐标系统，你说你要把牛顿定理，我们第二定理什么第三定理应用上来的话，那对不起，全部通通是什么错的。 OK， 那你们常常啊同学会讲的就是说，好，再来，洗衣机里面洗完的衣服把它放到脱水机里面把它晾干，那请问一下，为什么脱水机里面的会把水衣服的水甩掉？你现在我已经给你牛顿第一运动定律，你们都很熟悉的牛顿第一运动定律了。讲一句用中文就是静者恒静，动者恒动啊，对不对？那洗衣机里面的水，那个脱水机里面的水为什么会能够脱掉呢？刚开始水滴是附着在衣服上面的，水滴为什么会附着在衣服上面？其实一开始那个就跟这个伞一样的情况，你开始在转的时候转速并不是很快的时候，这个水滴跟这个伞上面的接触的那个摩擦力就是把它拿来当什么向心力。OK， 当你的向心力那个摩擦力已经不足以当向心力的时候，那你的物体要在这边运动啊，你要向心力啊，对不对？当你的摩擦力已经不足以拿来当向心力的时候，那个水滴就要遵守什么牛顿第一运动定律，因为它是一个运动的物体啊， OK， 所以它就要什么飞出去了，所以惯性飞出去了。好，基本上面从这里面的话，你看到了刚刚的问题里面，基本上我们会看到有一个部分是
对于牛顿力学里面，你要去解析它，应该要把你的起始条件，还有你的坐标系统，要非常小心的陈述出来，不然你的问题、你的结论，人家不知道你建立在什么样的假设底下。OK， 所以我刚刚讲说惯性坐标系统，那接着我们就要来看看什么是惯性的部分，然后我们再一步一步往后推。那首先我们看到了，我们刚刚已经讲说物理本来就是一个操作型，它是一个经验的定理。那在这个惯性本身的时候，我们改变运动物体的运动状态，你要有力，这件事情是已经在牛顿伽利略时代一直在改。那力到底是什么？力其实在不是学科学的人，就是觉得说我有力量，我有什么，我就是什么，好像感受的是什么肌肉的什么强壮程度，对不对？所以在物理的人，你不能去描述说哦，我有力，这个我有力，这个不是物理你要去了解去描述的，因为它只是一个什么，是一个所谓的定性的情况，那是一个类似不是操作型的定义。那基于在物理上面你要去描述它，你就要用一个定量的方式来去表示这个物理量是什么东西。平常我们想说你要去把这个物体改变它的运动状态，好，那我们在刚开始的时候已经给你们一个 issue， 就是说要改变物体运动状态，我们都需要对它施力，不管是拉力或者是推力，你都要必须要对它施力。那你要改变它的运动状态，要对它施力。那我们看到了，一旦我们对它施力以后 ，OK， 我要看它的运动状态的改变。那运动状态的改变是什么东西？我们已经学过，运动状态的改变就是所谓的速度的变化，对不对？所谓的速度的变化就是我们的加速度 A 的定义。所以你今天你要改变运动状态的时候，我们就要去看这个物体的加速度 A 到底发生了什么样的变化。那很明显的，假设这个物体是以公斤计算的时候，那这个呢 A 的话呢，单位时间里面它的速度的变化就是以单位时间速度的变化，那就是秒平方米，这些都是所谓的 MKS 值。 M 是 meter， K 是公斤， S 是秒。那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 MKS 值的情况之下，一公斤的物体改变了一秒平方米的运动状态，你需要施给它是多少的力？OK， 那我们就把你要改变一公斤的物体一秒，它的运动状态是每秒平方一米，你要改变这样子的运动状态的力叫做一个牛顿。那当然以此类推，你要改变两公斤，或者是你就要两牛顿，你要改变三公斤
一秒平方就要三个牛顿。那我们就看到我们做出来，你可以去做，我把要改变的运动状态，如果我假设我的一公斤永远固定不变的时候，那我把我的运动状态的改变，它的绝对值跟我所要，哦，对不起，我把运动状态的改变跟我所要施给它的力的大小，那我可以看到它其实是什么，是线性的关系的。所以我很知道的了解到了我的 F 啊，它的大小它其实是跟我的运动状态是成比例关系的。那这样子应该是很容易能够做出来的。那这是在我所研究的物体是固定的情况之下，那我可以看到的情况。那如果物体产生变化呢？那我们看，我说同样的一牛顿的力放在 M 这个第一个物体上面，跟放在第二个物体上面 OK 都是 F， 那我们去看一下，我去看一下它的运动状态的改变，这是 A1 A2， 那我就会发现一件事情，我说当我的力是固定的情况之下，那我去看我的加速度A1 跟 A2 的改变的时候呢，我看到的是它跟这个物体它的这个不同而有反比的关系。好，那跟它有反比的关系的部分的话，换句话说，当我在 F 跟 A 成比例的情况之下，我可以写出来的 F 是等于跟 A 成比例这个常数啊，这个常数呢是跟我的物体是有关系的，不然它不会，这边是当 AF 固定的时候，那加速度 A 跟物体的改变是相关的了，这样了解吗？那当时你这个常数的部分，因为你两个变数之间的比例常数就是跟这个物体本身有关系，那我们说我们把物体本身的这个物理量放进来，那这个物理量呢 M 我们就会去做一个定义，怎么定它呢？我先用把 M1 当成是一个标准的，那如果 M1 是一个标准值的时候，那其他的物体M2 的值就很容易去 test 是 M1， 所有的物体的物理量，这个 M 的物理量就针对 M1 来什么，来把它对应比较，那我们就把 M1 定义成它的标准量以后，那
所有其他物体的跟它的这个物体本身的特性相关的这个物理量，就完全比照 N 万来定义。那同一个 force 之下，只要去看它的加速度的变化，不同的部分。那也因为这样子的情况之下，我说，那这个 M 本身是跟物体的特性有关系啊，它跟向量都没有关系。那 M 本身是一个存量。那我们必须要去对 M 本身这个东西来做一个定义的情况，我们发现一件事情是，如果 M 本身越大的时候，那你就可以看到我要改变改变它 OK， 你看到了，从这里看一下好了。我说 M 越大的时候，那这已经是固定值了， F 已经是固定值，在固定的 M 之下， F 是固定的时候，你有一个 A 也是固定值了。那我 M 越大的时候，我就可以看到 A2 是越小的。那 M 越小的时候， A2 就越大的情况之下，那在我们本身就会想到说，如果它越大，你要改变它的运动状态是越困难的。你越小要改变它的运动状态就越容易的。所以我们就把这个物理量称为它希望维持它运动状态的物理量。 OK，换句话说，它要维持它运动状态的物理量，那就把它称为惯量。那平常我们说一个物体到底是什么东西是跟它有关系的，那我们就把它拿来看，它就是一个质量。那换句话说，我们在这时候，我们就把这个质量叫做惯性质量。OK， 那也正式的把F 跟 A 的比值把这个 M 加进来，这就是我们牛顿的第二定律和惯性质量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来源。好，那我们会看到一件，如果你的受力本身不是一个，那你就要把所有的力把它合起来，对不对？所以我们看到，其实你把所有的力合起来，你要观察的还是这个物体它的运动的改变，就是加速度。所以到这里，你从这边看起来，牛顿第二运动定律有什么了不起？没有了不起，它不是自然界的定理，而是当时你在定义力所衍生出来的一个通通的结果而已。OK？因为 F 等于 ma 是非常伟大的一个定律，但是它并不是自然界里面说哦，它是拥有，因为当时我们要定义力是什么，力的大小是多少，它只不过是一个力的定义所衍生出来的一个结果，这样能够了解吗？所以在学物理的话，其实
很多伟大的定理，你其实不是什么大了不起的情况，它最很多伟大的定理都是在你们当大学生到博士班学生这一段的黄金时期所去找出来的东西，它其实很多东西都是一个物理的一个你要去定义某些物理量而找出来的关系而已。好，好，那我们现在我们看到，那也因为这样子的一个关系，知道说在 MKS 制里面，那一公斤的力，一公斤的物体，那它的因施给它一牛顿的力，它其实改变的一个运动状态就是每秒米平方的情况，这是 MKS 制的情况。那 CGS 制呢？ CGS 制 C M 的话是 mass， C 的话呢？啊？克 C M G 是光，好，就是克。那我们现在我们把它写一下好了，这个的话就是一克，那 C 呢 M 的话是啊，对不起 M 不是 mass， M 是 meter， C 的话呢是 centimeter， 那每秒平方，那这时候我们就看到你的力就是一个达因。好，所以我们看到 CGS 跟 MKS 制的部分是我们比较常用的，好，两个一个制度面的部分。